就得整了啊！你俩别暧昧了，快上车！我觉得你每天当老板的范儿可足了，你别当演员了，你就当个老板吧。我怎么了？就特像那种没老板的。就是你知道那个东北大哥，你见过？我刚说的是没老板。啊啊啊！这就是你的范儿，就是你的范儿呀，就是这个。 你昨天晚上不是要跟我唱歌吗？你也没有跟我唱。今天晚上，那就还是因为爱情吧。我太喜欢这首歌，因为别的对手，对，好吗？因为别的歌我不会唱。听听那是我们的爱情。他瞟了你一个白眼。哎呦，那么深情的两个人对唱，我难受。我还没看呢，你知道吗？那裙子真好。好，我先去工作去。你就再给你最后做个。 珍惜这几天吧，完美，可以了，谢谢你哦。这儿呢，小马哥，这儿呢，小马哥，他们俩因为爱情了。接下来跟我的最爱为大家献上一首。 因为爱情，好吧。给你一张过去的 CD， 听听那是我们的爱情，有时会突然忘了我还在爱着你。 带着我的托尼老师汉哥给我做的造型开工去了。你这个软件就是，你别闹。等会儿。等会儿。等会儿。 过来，你俩干啥呢？啊，走不走？啊，走吧。
走吧，那我们反正现在下雨了，我们没什么可弄的。对，行，你们去吧，你们我打电话。哎，我也姐，我是那个吴磊。哎，那个咱们大概还有多咱，啊，出发了是吧？大概出发大概要多久啊？5分钟就到了是吧？汉哥，哎，雨衣马上到了，你们要不等一下啊？雨衣到了接一下不就完了吗？对啊。好嘞。我学你走路，你看。 我是这么走吗？对啊，为啥？你有点疤是吧？你有点疤，你就这样。啊！<笑>我看，你控制不了的荷尔蒙。我还内疤呢，是吗？真的？你这样？我没有这么严重。 哎，我是不是这么走着走着就能扳过来？就这样走，对，多走走啊！你就这样。